哇哦，今天是迪拜下的一场大暴雨，来洗给这个城市带去新年的祝福。在咱们中国有一句话叫做瑞雪兆新年，是迎接新的一年的开始。那今天是2021年的12月31号，下这场暴雨，给这座城市，给这个地方进行一次洗心革面的一次礼仪，然后去迎接2022年的1月1号。好啊，我祝各位在新的一年里面能够事业红红火火，像这场雨一样，然后每到之处都能够财富滚滚。希望各位在新的一年里面身体健康，新冠疫情早一点结束，我们的虎花团队能够去国外跟各位见面，然后一起去做更多的生意，然后一起去迎接新的一年。 Happy New Year, this is John from 虎花。